希望能够一抽入魂。好，下拉，看起来这个有点玻璃来了，各位。我们玻璃这么快就出现了，破次元没有，第3旧的啊，完了，歪了，干哦，这一只可以啊，这一只歪可以啦，yes， 各位，连续2只传说角，我们第2抽就来了，各位，不好意思啊。